有兩個鏡頭嘅，走嚟左手邊，我哋 camera 嗰度。好，那我哋中間大會前方再補多張啊。其實有一些时候其实常常了，因为我常常都开车嘛，所以就不能喝酒，所以有一些朋友的聚会啊，生日会啊，我都不能喝酒，他们就有这我可能有一点少庆哦，寿庆，少庆，对，自己会不会同啲 friend 一齐先饮啊，定系通常都熟嗰啲人我通常都跟我熟的朋友才喝酒的，因为我很容易醉，所以我一定要有朋友照顾我。之前我们去日本的 旅行的时候，因为太开心了，所以喝多了一点点，然后我们都醉了，所以就我们抱着痛哭。其实也没有特别不开心，可是我们就是喝醉会哭的那种。